袂少的宗教徒为了做功德，拢会租印经册或者是经文的手抄本，提供民众来索取，甚至委托印刷厂寄到大庙，亲像开基玉皇宫，不时都会收到民众或者是印刷厂寄来的经册或者是经文的手抄本，庙方并且开辟一页开放式的典历，提供民众来索取。但如果量一济，玉皇宫除了分送一寡予进香的宫庙，不得已嘛是要来装箱做回收，甚至有信众建议，同款是做功德，是毋是思考换别种的方式？一寡有咧捐经的，因家己摕来；有的是因钱捐的，伫互出版社寄来。但是因为寄来的数量有共款的伤过济啦，咱就变咱蹲伫遐，蹲的安尼即马时间会拖足久，拢无人来摕，摕来遮煞无人摕，就吊伫遮，变遮即个管理上造成即个困扰伫个啦，比如讲像上济，恁安怎处理？上济的时阵，阮就会搁转送互别位啊，所以阮嘛变做阮就爱出去送啦。有当时安尼就困扰啦。我是建议讲，咱捐经册是真好啦，但是这功德爱甲分互看去。体是会啦，毋过是一部分啦。在我个人的认为咱敢若讲要做善事，要来助印这经册倒不如甲即个经费摕用较有意义的所在，因为这经册。逐间庙史已经拢满是啊，拢足济啊，超济啊啦。上过迄个，我感觉安尼就好啊，意思够就好啊。搁伤济了，变反意反意思去啊。所以讲有心的人呼吁一下咱也有心要来做一寡善事，毋免讲一定着爱用经册来做善事。甲伊即条迄个心甲转去别位啊，做较对社会有意思的、有意义的、有需要的所在，用淡有需要的所在。另外，为迎接农历6月6号天空日俗称的开天门，玉皇宫会举办赛龙袍的活动，同时信众嘛用来补灾库。因此，伫今日的信众祭拜后的化灾撇，嘛看到龙凤造型的金明灾撇。信众表示。一般拢是求财甲求平安。伊这是用迄个纸质拗，用人工来拗。最主要是因为现在咱这个宗教、这个文化，大家都愈来精致化，所以呢，这个手工的用品呢，得到真侪人的接受，所以这也是卖家，伊嘛是敢讲有需要来开发，所。互咱即个宗教会当呢多彩多姿，更加真侪人呢来互伊安尼来火化了后，得到家庭的平安，大家身体健康，这是最主要咱信仰宗教的目的。庙方表示，农历6月6号不但是天空日，俗称开天门的好日子，同时也阁是好爷的圣诞。预计开天门赛龙袍一定吸引较侪信众前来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